好，我是力哥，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这个免费资源，我觉得很多做游戏的人，包括做预告片、做宣传视频的人都可以先收一下，因为它不是那种看起来免费，结果一堆限制，最后根本不敢用的资源。这是 GDC 2026年 Game Audio Bundle， 页面上给出的信息很直接， 7.47GB 以上，347个以上文件，免版税，而且不需要署名，光看这几个关键词其实已经很有吸引力了。因为很多独立开发者缺的不是完全没有音效，而是缺一套能放心拿来上项目的音效库。你做原型 demo 预告片的时候可以先用，甚至作为一个音效包可以帮你省不少钱。当然你需要自己去选择内容，里面给了一个资源名称列表，而且它页面上还特别写了一句，你可以把这些内容用在无限数量的项目里，而且这些文件不是缩水，也不是特意压缩过的版本，这些文件就是直接来自源头，没有被改过，和他们的发行商实际售卖的是同样的文件。再往下看，下载方式也给得比较全，有主下载，有 Google Drive 镜像，还有官方种子。这个包虽然是免费，但体积确实不算小，你要收的话，硬盘最好先留一点空间。不过说实话， 7.47GB 对现在很多开发者来说也还算可以接受。真正有价值的其实不是它有多大，而是后面那些官方对边界问题的回复。我看到第一个比较关键的问题就是这个包每年更新的时候到底是不是全新的内容。因为这个资源包我之前也介绍过，每年他们都会放出不少资源，大家都不希望年年下载，结果发现大量重复。官方这次的回复很明确，他说每一年都是完全新的 bundle， 所有声音都是供应商提供的新素材，所以即便你以前收过旧版本，这次也不会和之前重叠，他们都是不同的。这就意味着它不是在反复送旧货，而是你每年收一次，自己的素材库就能往上叠一层。第二个大家会关心的问题就是这些声音到底能不能真拿来做项目，例如能不能放进游戏或者宣传材料里，避免是那种字面上好像能用，但实际一碰就踩线的情况。官方这里的回答也很直接，你可以编辑这些声音，可以把它们放进你的游戏，也可以放进你的预告片，你需要怎么用就怎么用。所谓不能主张所有权，不是说你不能改，而是说你不能把这些声音单独拿出去，说这是你自己原创录制的。这个边界其实很清楚，正常项目使用编辑处理、剪辑混合都没有问题，但你不能把原始声音换个包装拿去再卖，也不能把它说成是你自己录的原始素材。这个我相信属于基本常识，不能拿着别人东西转手卖，然后说是你自己的。这种资源最适合哪一类人呢？第一类当然是独立开发者，尤其是你项目还在前期，预算不多，这种时候有一套可以直接顶上去的音效库，可以节省开支。第二类是做预告片、商店页面视频。第三类当然就是喜欢囤库的人，尤其是他官方说了每年都是新内容，不会和往年重复，那这种资源就属于看到就先收，你现在不用不代表以后不用，所以可以考虑先入库。此外，你平时做项目的时候最缺的是哪一类音效，也欢迎给我留言。如果你想看到更多游戏开发相关的资源介绍，记得关注我的频道，并且一键三连，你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我是力哥，我们下次再见。